我今天带了个新鸡腿啊，看一下，来钓螃蟹了啊，再给它放下去，放到这个海里边，等2分钟看一看。这时间呀一到，我给它提上来瞅瞅，看看有没有货啊。哇塞，看看啊，上来。哎，别让它跑了！我靠，看到没有？一会赶海直播，锁定直播间。